民众在绿石船上眺望远方的海浪，拍打岸边，眼前不止石船茂密，还有茂盛的河藻，配上悦耳的鸟叫声，如此美景让人心旷神怡，烦恼都丢到九霄云外。一般人其实没有人带，然后也没有探险精神的人，可能就不会发现这个。 这里是金山区的一大秘境水尾海岸，每年春夏之交，大退潮的时候，从金山水尾小渔港进入，穿过一线天的石缝，就会看到这一大片绿油油的绿石船散布在整个海岸。石船就是有陆续长出来，然后因为这边游客比较稀少，景观比较没有被破坏。海岸和远方的野柳相望，中间隔着著名的半月湾下流沙滩，沿着海岸走就能看到凄美传说的金山烛台，吸引一些新人涉水前来拍婚纱照，留下 人生中最浪漫的时刻，但观光管理处也提醒民众，涨潮期间前来要注意自身安全，避免踩到湿滑石船受伤。记者朱丁荣、叶云娜，新北报道。